2026年3月，洛阳3日游，一座洛阳城，半部华夏史，先后有夏、商、西周、东周、东汉、曹魏、西晋、北魏、隋、唐五周、后梁、后唐、后晋在此建都，定都历史长达1500多年。洛阳博物馆一馆藏千年一眼之华夏，踏过夏商风月，遇见魏晋风骨，邂逅盛唐雍容。洛阳把历史写进每一件藏品里。镇馆之宝文物有：夏代汝丁文铜爵，西周母古方雷，东汉彩绘百花灯，北魏曹魏白玉杯，唐三彩黑釉马，以及东方蒙娜丽莎北魏佛面。